难道这边网路有那么快吗？嗯、啊。过年到了嘛。对啊。嗯。那现在建国假日花市哈。啊。你知道怎么？它有最近每天都有晚上到晚上十点到晚上十点都有开放就对了，就跟各位讲，如果有需要买花的话，其实建国花市最近都是整天开的。哦，开整天，难道晚上又开到十点？开到十点，然后一般嘛都是假日，那礼拜六、礼拜天才有开嘛。那因为最近要快过年了吧，可能大家要采购一些花哈、哦，来布置家里，可能它就时间有延长。哦。对。对啊，本来一个礼拜只有两天嘛。对。啊，它现在是天天都有。就从1月26号到2月4号，就是每天早上9点到晚上10点都有开了。然后除夕的那一天可能只有开到6点而已，除夕那天是到下午6点而已。对，所以他们也要吃年夜饭啊，所以到6点就。所以现在虽然很晚，但是还蛮多人的。对，啊，因为我们刚吃饱饭哈，就是出来走一走。我想说这边有开，我就顺便走过来这边晃一晃。对啊，啊，既然花市有开，那我们也来看一下，这个过年到了嘛，那是不是，有很多人呢？啊，晚上也要来这边逛。哦，晚上有开哦。有啊，晚上有开的。哦，那平常的话只有到6点而已嘛。平常对，平常只有周六还周日是到晚上6点。对啊，啊，这也是难得的晚上。逛这个花市的一个好时间，对，嗯，那有空的人就可以来这边逛一逛，到10点。那当然，我们就带各位来看一看喽。好像每年都有带各位来看。哎，好像有，去年好像也有。啊，今年也要。对对对。就看一看啦，也不错啦。好啊，那我们就要进去吧。好，就在后面啦，就走啦。哇，还是有一些人，哎，那从这边开始看。哎，看这大吉大利哦，看这，哦，好多吉。哇，你看，吉子。对，过年的时候很多人会买、这个。大吉大利、啊。荆棘哈、哦嗯，摆在家里、嗯、大吉大利。哦，都结实连连的。啊，哦，好多、哦。对啊。那从这。那个吉子不晓得能不能吃的。应该都可以吃吧，只是酸不酸而已。嗯。好像，花很多，那看花的人好像没有很多。哎，这么大朵，100块，啊、哦。上次我买头一个是30。他已经帮你种好了100块。对呀、啊。而有时候就是懒得自己买100就可以了。这个草莓啊，最近草莓多哈、哦。有比较大颗了，八十块也是还好，大算是比较大颗的了。而且还有一颗草莓，你家里还没草莓呢。有啦，我家的草莓比较小一点。对呀、啊，比较小。对，这很多花哦，看都是。现在菊花正是盛开的时候嘛。桂花。哇，哎，好像人不多，对不对？啊。啊，你看还是有开啊。蛮空旷的。可是因应过年、嗯、商家还是要摆吧。对对对、嗯。对啊。就可能也会有人留守吧。对，不过我哈，我是喜欢哈、啊、这种人不多这样子悠闲的这样子欣赏，我觉得这样也不错。哦，刚才你看说晚上到几点？晚上到10点。十点。到2月3号。对，因为有人在问，李宇正在问晚上到几点？到晚上10点。晚上到十点。那天是到晚上6点。哦。对，因为人家要回去吃年夜饭嘛，因为大家。哦，水仙哎，这水仙已经都很高了耶，都正要开花了。中国水仙，水仙是会香的哦。对，哦，它
现在有螃蟹兰也有那两个的。哎，对，螃蟹兰好像价格都不高啊。它是比较小的、啊。可是没有螃蟹兰也不好种呢。是吧？虽然价格、啊、价格不高，但也不好种。啊，那多几只啊。哦，所以看到最多的就是金桔。啊，就是好个喜庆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很多很多摊位都有卖金桔。哦，这一家的水仙就比较高了，已经开始开花了。不过有的老板你看已经打烊了，他椅子啊、哦、换这样就表示他人已经走了。嗯。说没有在那边住。对。这边是他住的。因为可能看到说，人潮不多哈、哦，就先走了。去休息啊，因为这样整天也是很累。啊、哦，对啊、哦，他们。从早上大概八点就开始了、没有，早上九点到晚上十点。可是他人应该七八点就来、哦对啊，那么多东西要弄。也很累，好，这是卖一些。还有卖一些应景的嘛？对，对啊，他这次都在休息了，很多老板都回家了。不过现在才八点多而已呢。对啊，因为我刚吃饱饭，出来运动刚好。对然后我又喜欢逛花市、对，早上九点到晚上十点。啊，那当然了，住台北的人就可以过来看看喽。这很多花号。对。哦，这个是百合，香水百合。哦，这些看都很多。哦，哎，这个是什么兰啊？八百块呢。风信子，我的风信子已经不行了。你的风信子都没长出来。夹那个啦，夹剑夹到都已经。你的风信子夹剑了。夹到花都枯了。不过你也没有夹剑，你就不知道有夹剑的情形。对呀、啊，就是有经验，就是粉丝都太好心了，都会教我很多，我也不懂，都是粉丝们哈，就提供很多宝贵的知识给我，谢谢他们，谢谢你。要不然我真的不知道。不知道什么叫夹剑，没有听过，这辈子没听过。对，我想有些人也不清楚啊。对啊，不经一事，不长一智。对，最多都是兰，那兰花的很多。这种都是蝴蝶兰。有的都是弄这个春节的一个装饰品，都是花，因为春节的话哈，都是用插花的比较多了。哦。平常就不会有这么多插花了。平常而且用花。啊，它这个整个放在这里，里面应该有水吧？不然这怎么放？啊、哦，哎呀 ，Linky 呢？应该有吧。没有保湿的话，对啊，干掉就不好，半效就不好。对啊。那都是花，好多哦。哦，好漂亮，这花。这个是蛮漂亮的蝴蝶兰。啊、哦，颜色蛮漂亮。哦，你看，还这花色还蛮好看的。哦都是卖花的比较多，不过大概有一部分都卖那个春节的装饰品哦，啊，搞不好有四分之一有哦。
就进很多花来卖。对。对啊，你不是说要买那个什么水耕杯，就是他们那种，啊，内外杯的嘛。对。对啊，我就想要那个。上次我在这边买花。买什么东西？我上次在这边买三个一把。哦，那个陶瓷花盆。对，很漂亮。啊，银柳，银柳。很多人买银柳回家插。吉祥如意的哈，很多，真的，你看这么多摆，对啊，你看香水摆好多哦，对，表示不一样，价钱还不一样。对，它的水耕杯哈，就是有内外杯的，它比较大，可以放水仙啊，这种比较大型的这种球茎的，嗯，球根，嗯。你看，就是守在这边家里卖哈。对，对啊，有些人搞不好在这边睡觉就好了。对啊，对啊，那对啊，像这个都暂时就改卖春联了嘛。哦，我觉得这时候卖春联可能比较好赚呢。哎，这个是什么？芭蕾海棠。海棠花哎。啊。对。哦，你看，哎，哎，这个很大颗呢。你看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哎，这是蝴蝶吗？还是这是什么的？哦，它这颗很漂亮哦。对。好大颗哦！看，它还弄这么大盆的，这怎么？这个就是所谓的树大美。银柳就是银两的意思了。台语讲。银柳。钱那个。啊。银色的柳树。啊，这是灰天珠吗？你看。那爷爷那边是屁股啊。对啊，灰天珠。今年是猪年嘛。来，你跟猪拍照一下。我跟猪拍照，那我跟猪谁比较远？对。可爱的粉红猪。对。它上面都是花去把花把它弄上去，这样做那个造型。那我也是属猪的。哎，对呀、啊。嗯。对。这是一般的圣洁而已啦。可是这样也很漂亮啊。对啊。这个树大便是美，就是种的很大哈、哦。对。好漂亮、哦。所以就要大盆啊。就是种大盆要漂亮。对，要够大盆才好看。小的都不好看。嗯。哦，像这个哈、哦，你看、啊，怎么有办法种到这么长？
嗯，六八对。哎，它那边也是这么长哎。好的，好厉害，也不简单哎，好看，好漂亮，好看。它有特殊品种吧，不然怎么有办法那么大？还有什么牡丹？你看，这个都是桌上型的小摆饰嘛，有没有？对啊，仙人掌啊。我以前有跟各位那个示范过嘛，其实自己去买一个造型玻璃杯，不错的造型的陶瓷或是玻璃都可以，然后自己把一些多肉植物啊，把它搭配一下就很漂亮。对。啊，买一本的话也都没有很便宜，所以自己可以弄弄看。哎、欸，他们现在已经那个不出来摆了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卖银柳，你看，这个也是卖银柳，那连续三家都是卖银柳，那只有啊，你好，晚上好，那只有一个现象就是杀价竞争，对，就买的看会不会买到便宜的，对，看谁杀的最低。哦，这时候哈、哦、来拍最好，因为哈、哦，我说这时候来拍最好，对，因为没有老板说哎、欸、不可以拍哦，原本老板不让人家拍，对，那我也不好意思拍，对，那这时候就好好的拍一下咯，因为有些要禁止拍照，啊，晚上老板就回家睡觉，对。不过，那这个情形是这样子的，小妹妹，那个这个叫做店家比客户多。店家对啊，其实因为还要上班啊，事实上不太可能晚上出来说特别来买东西，大概都假日才。因为这也不是夜市吧，啊、大家不会来这边逛吧。可能花市也是给人家方便，万一有需要的人，他想要临时来买，对，有地方买嘛。对啊，不过一年难得嘛，趁这个过年哈、哦，看能不能多赚一点钱嘛。对啊，其实这边很多很多哈，对。我觉得可能白天人比较多啦。对，那有的可能在这边看，怕东西被偷。对啊，那是水仙的好看吗？对，是吗？全部红的。对，这是比较大朵的水仙。它叫西洋水仙，好漂亮。对啊。哈，比较不像我们经常看到那种。对，不是中国水仙，你。那种好漂亮。你那个白白那个是叫中国水仙。对啊，那这个一定。
他说我们在哪里？陈义竹，义竹你知道吗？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台北的建国花市，你熟不熟？就在大安森林公园，靠近应该信义路哈。哦，他说刚刚有看我们在新店，真的，对对对，昨天啊去那个碧潭的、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嗯，你那边也还不错啦，对，你那边要吃的要什么稍微逛逛都有，对，那今天就是，我跟阿妹妹出来，应该叫做运动了，对，她阿妹妹你看她就戴个毛帽而已，她也没有戴那个星星帽。因为他也不知道我要直播，我不晓得、嗯，而且我那个电力不晓得够不够，刚播播就断掉了。不会啦，还有电啊。嗯，他不知道我要直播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偷偷带了一根自拍棒，他也不晓得。啊，你看，好大朵，你看，啊、哦，香水百合。一般哈、哦，百合都不会全部张开啊。对啊，它是因为种在那个土里面才会全部张开。哦，我们看到的都是微开而已，有没有？啊、嗯。啊、哦。今天跟花也都一样，这样的100块而已。你看这个哈，你看。嗯。这个有什么新品种的海棠茶花、哦，好漂亮！你看，它这里有一颗，你看这一颗。还没开出来啊。不是很漂亮啊？对啊。看它形状好像不错，肥肥胖胖的。香水百合超级香的。大家都要买一颗那个。啊，这边也都是卖荆棘。对，就是讨个喜气啦，大吉大利。这个是难得拍照的、录影的好时间。对，建国人多的话，你也没办法专心拍。对。哦，这个进好多百，那个。中国水仙好多哈、哦，嗯。好漂亮，好漂亮。草莓还是六红的吧？对。哦。那还有，今年草莓很少。对啊。还是四个六红的。对，今年草莓很少。不过，你要跟大家讲一下说，这边本来有两家卖六盆100的那个。有两家。卖6盆100的那个花啦，对，它、啊、最近可能有调位置哈、嗯。原来的一家，其中一家还在这边、嗯，可是对面那一家已经搬到很前面了，最前面那边了，已经到那个快要到那边浴室了，对。所以，以前我们都会在这边选啦，本来是哥俩好在附近的，啊，那一家是有一条狗，那条狗看起来很乖的。啊、哦，嗯，啊，艾迪就说另外一家他们有一只那种黄色的狗，会做生意的狗，他都背着那个，他上面写说6盆100是花。我在卖花的哈、哦。对对对，他们现在已经搬到前面去了。对，其实这些花其实6盆100也还好，因为要种到这么大。目前有一家是在仁爱路路口。啊、哦、啊，啊，另外一家是搬到那个。搬到前面的什么路口？前面的信义路口。路口那附近。对。对。本来他们两家都在互相在对面，现在最近有位置换，可能是抽签的关系吧。可能是抽签的关系。对。啊，所以各位如果要来找哈，不要找不到，是他搬到那个地方去了。对，以前就是在这个位置。哎，你看孔雀仙人掌，哎。什么？孔雀仙人掌。孔雀仙人掌好漂亮。对。我有种一颗小小颗的，这仙人掌很贵的，它
他嫁接，我记得老板是卖150，因为我是跟他买的。不是你有嫁接吗？不是。买它嫁接，像这样好好。这是嫁接吗？这不是啦，它本身就长这样子了。不是吗？不是。它这不是嫁接吗？不是。不是、哦。不是啦。它本来就这样啊、哦。对。那我误会了，因为我看底下粗粗的，上面细细的，我以为。对啊，它是长新芽而已。哦，那老板就把新芽剁下来，就插一下。对对对对。哦，孔雀仙人掌很漂亮，可是目前的话。因为市面上还很少，所以价格居高不下。他那一那个一小盆就一百。哎，这个以前也比较少看到。对啊，最近都有啊。面线菊呢？对啊，有啊，我逛花市都会看到啊，最近都有。以前比较没有没有这个品种。那这都不休息，这样看这样造景好漂亮啊、哦！嗯。哇，这花好大朵。有没有？他把这个挂在一个枯木上面嘛，啊，所以说哈、哦，各位如果哈、哦、有机会的话哈、哦，可以到那个石门水库去跟他要那个枯木，啊，那回家做装饰。那可以要。有啊，他给人家索取啊。风信子，这都还没有长出来哈。风信子的，多肉植物。哦，多肉植物。嗯，现在花市也是很多摊位在卖多肉植物，对，越多。这个呢，你看，啊，佛手瓜。啊，各位看这佛手瓜。佛手瓜。啊。难道这个是莲花？睡莲。前一阵子我们有种那个莲花，后来死掉了。对啊。所以莲花也不好种哦。对不对，阿妹妹？对啊。会不会觉得莲花很难种？上次那一颗好像已经。好像种两次都种死。好像还是那个头不然没有死不掉，叶子都没有了。对啊。可是我那些鱼还在。吃得很好，对，鱼没有死了，不过活得很好。嗯。哎，这边也有佛手瓜，这个就要种佛手瓜，就要买这种已经发芽的回去种就对了，这样会更快。对。可是这应该不便宜，花市卖的话，像我那时候买三颗，一颗20是不是？我忘记了，还是两颗50？我忘记了。应该比较便宜，这边买应该蛮贵。好像花都在前面比较多哈，这后面这边好像。卖花的比较少，没有，因为他后面这边也生意也比较差，没有人过来啊，所以这边已经关门了。对，这边都几乎都打烊了。对，几乎都打烊了。你要是前面看，前面就至少还有一些人在。对，前面还有逛街的人潮了，那后面的话，真的实在是。早点睡觉吧。天气那么冷，为什么我一点都不觉得冷？你一直说很冷，走一走就不会啦。你说它这边花也很漂亮，有时候它一颗才50，可能过年它以前这边买还只有10块。
店我看看。哎，那什么花？不晓得哎。就是特殊品种吗？嗯，好像、啊。这个是香水百合的香味。节日的嘛，哇，空气冻的，火鹤。教大家那个嘛，欸，虎尾兰一颗15块，150块，啊，150块哦，哦，我有点不识泰山，啊，它里面好几颗呢，它是讲一颗啊，对啊，啊，里面好几颗，所以那价值很多很高，对啊，啊，那我们有教大家那个怎么繁殖虎尾兰，请大家要记得去看哦。啊，一片叶子至少可以种出3颗虎尾兰。像这边哈，这边都是那个绿色的嘛。这个我有介绍过啊，电信兰啊。对，这颗还蛮漂亮的啊。已经我的电信兰已经可以分怎么讲？可以截，把它截下来再种一颗，因为它有那个根已经有凸出来，可以再剪。对，有那个节就可以剪，很会长哦。不过这种绿色的比较好，就是可以维持很久。对，那花的话，花期过了就没了。所以后来想想，种蕨类也不错，它越长越大，价值越高。那花的话，凋谢就没有，就没了。对，我说蕨能种到那么大就好了。这是石斛。好像它也很难重现以前那个风光，对，很漂亮的。几年前它就像瀑布一样。对，好像后来都没有再看到了。它还要种一点。因为我们的那个石斛，就是因为看到它种的那么漂亮，我们才去种石斛。我们种不出来。结果后来它也种不出来。他只中了那一次。后来的石斛就都不会那么漂亮了。啊？那不然呢？我说5盆100哦。那本来是多少？一般都4盆100。哦，真的。对，他们过年没有涨价，反而跌价。以前最便宜就4盆100啦，现在就已经有价5盆100。
有三到五盆栽啊，不是有六盆一百的吗？那就是我家在那边后面那边。那算什么？菜苗一颗一块嘞。对啊，哪里？新店。哎，那真的很便宜哦，而且它长得还蛮健康。我打算，因为今天实在太忙，礼拜一嘛。对。然后可能明天我再端出来给大家看。哎，我花了240块买了一堆的苗。对。我买了100颗的那个莴，叫做福山莴苣啊，100颗100块，都帮你长到这么大颗。对啊。这个很划算，因为昨天去碧潭嘛，顺便买。对啊，一颗一百，比那个嘉义还便宜。我记得我上次嘉义买一颗2块的样子，更贵，想不到台北还更便宜。对。那其他的话，大概就是我看是3块啊，那个红色的皱叶莴苣，或是那个红色，我好像有直立莴苣，我买、啊、我有买红色，好像。龙虾王。哎，你好。嗯。很久没听到你的，没有看到你了。我不晓得前台都这样子，我知道台北这边而已。嗯，应该大家都要抢一下过年财吧。对啊，而且好多花大，这花怎么那么大？这是什么？这也是兰花。他说叫虎头兰。虎头兰。老虎的虎，虎头兰。对。因为哈，现在那个蝴蝶兰看太多了哈，总是希望都看一些不一样的兰花。哦，我懂了，那你可以去问哦，这个一颗都要500的，非常的漂亮，100块，花期2个月，特价100。哦。非常漂亮，花都。它就是这样子，啊、嗯，这个一盆2500哈，嗯。然后现在这个特价，这个开爆了，现在特价100元，一颗100，买到赚到这样花期还有2个月啊，宝贝哦。那有批发商零售商一颗500的，来特价100。哦，其实他说已经全开的啦。我他很认真在促销，对，推销。对，可是我们家的花很多。哦，我们花有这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看到这是什么？是盛开是这样吗？对。那有没有写哈、哦？没有，没有写不晓得吧？哦，好多。哎，你看。你好。一窝小猪。现在这个小动物都做得惟妙惟肖。不是这个啦，那个西洋水仙。对，西刚才讲的。西洋水仙。对，猪年可以买一些猪回去摆。我们家不用买，我家里有一条猪哦。对，我们家有一条很大只的猪。你不是属猪的吗？对啊，你看还是有人买啊！你看提在手上。台湾有人这时候来买，他可以买到比较好的东西啊。对。其实等到人多的时候，你根本就也不一定会挑得到好的。可以让你慢慢的挑。对。如果人多人挤的时候，到时候就没办法让你挑得很仔细的。啊。到时候就不要随便你。对。是什么？这是虎头兰啊，报税兰。刚才那边虎头兰好看
建国花市的话，内容算是蛮丰富的，哈、哦，摊位还蛮多的，哎，其实对，价钱也规模算不小，比较其他的算比较，对，也是可以买到一些不错的，对，价钱也应该也还蛮，而且它这一直线从头到尾，不像有些场所是有好多交叉的建筑物里面，这个对逛街的人来讲是蛮方便的。那今天出来走路哈，照理讲应该要用手持稳定器的啦，你都没有，就没有拿手持稳定器，可以，所以大家可能，看起来会比较晃一点。像我们有去那个什么，那个景美那个花市有没有？那栋大楼里面那个哈，那个就很小。对，那个就比较小，而且都很多岔路，这样看起来就比较不方便。比较室内那个。对，室内的一个卖场。我这次就是一动线很简单，就要绕去。对。这是水仙呢，风信子，风信子。所以你说那个水仙的话，是欧洲水仙比较漂亮。西洋，它是写西洋。西洋水仙，对。它全部是黄色的。对，大黄色。所以今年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试试看西洋水仙。对，平常看的都是那个算是中国水仙吧，有白色。到头了，到。对。现在哈，又回到了这个开始的这边了。对，而且呢，就是带大家这样绕一圈。对，那很高兴哈。那今天带各位哈来这边，逛了一圈。对呀。不错的，就是说晚上人比较少哈。对啊，那我们就是说有机会的话，就会说，来跟各位做个直播嘛。对啊，等于是大家这个同乐一下。对啊。好了，那我们应该继续我们的运动吧。对，就再过去大安森林公园继续再走一走，再回家。对，因为阿美美的话，每天早上都有去走一圈。那然后呢，晚上还要再运动一下。对。那我早上有点事，我就刚好没出来。那晚上就陪阿美出来运动。对，再出来动动。再出来动一下。对，比较好。好，那各位，我们要去公园。继续走路。对，运动哦。好，谢谢大家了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